笑场会更加的真实。然后眉心再来一点点，然后来定个妆，看我的脸，这块粉饼真的很细很细，拍一下，然后现在在手上这样按两下，压一下我们的眼线啊，就是非常清透的同时又保留了一点点这种原生的光泽度，看起来就像那种会呼吸的妈生好皮一样。修容呢，我们用一个这种中性的灰调，一定要少量多次的上，一点一点去增加这个立体度。然后鼻影侧面我现在喜欢这样子横着画，画出来会特别的自然，这样子顺着鼻梁两侧往下扫，我这鼻子是不是很自然。眉心这个位置让它稍微的分开一点，上眼影用一个浅棕色铺上消肿，然后下眼影用一个肉粉色画满整个卧蚕，然后眼线我们来用一个褐色，眼尾呢稍微拉出来一点就可以了，然后轻轻带一下下眼线，完了用粉色来提亮卧蚕还有眼头的 C 区，要把它晕开哦。来刷一个睫毛，哑光高光提亮一下鼻子还有眉骨的部分，然后呢用一个香槟色的高光点缀一下眼皮，上我们要这样竖着画一条，然后呢不要把它范围晕得太大。来用一个肉粉色的口红，然后我又叠了一点亮晶晶的唇油啊，最后的最后感觉睫毛稍微弱了一点，又加了几根单簇就完成啦，来欣赏一下吧。